及和推广上面，戴老师他下了相当多的功夫，也有很大的贡献。我觉得戴老师他的成就真的是持续性的在努力。这一个艺术家，我们都知道他个人，每一个艺术家都一样，在他生涯中当然有他表演的高峰期，或者是比较随着岁月，当然他某一些方面会稍微的比较没有之前的那样子的理想。可是我觉得80岁的年纪，他还愿意到处在教唱，就这样整个一辈子这样看来，持续60年的努力。是绝对没有办法去取代的。他就不怕，他会一直讲，或甚至一直唱。